7月22日，吴奇隆现身上海出席熊猫节暨皇冠集团品牌发布会，而是最当红的组合非小虎队莫属了。这么多年过去了，我们的吴奇隆凭借四爷一角再度继续火爆全国。从歌手吴奇隆到知名演员的吴奇隆，这一路来从默默无闻小演员到成为制片人的他总是那么努力让大家看到一个不一样的吴奇隆。这一路走来，他也非常感谢粉丝们的一路陪伴，有他们的支持才有他坚持不懈一直走下去的动力呢。现场更是有些员粉丝上台与吴奇隆亲密互动，让人脸红心跳的画面，吴奇隆还与粉丝壁咚，真不怕老婆刘诗诗吃醋吗？现场尖叫声一阵一阵的。事业爱情双丰收的他，每当提起老婆刘诗诗，他总是满面笑容，止不住的幸福之情呐，让人好生羡慕两人的感情啊。从戏里到戏外，他们总是在给大家撒狗粮呢。听闻刚从北大取得硕士学位的他，对于再次深造，他也说出了自己的想法来。其实动机很简单的，就是因为以前我念书的时候，其实那时候已经开始工作了，所以其实在学校的时间，学校生活体验其实不是那么多。很多时候是跟工作一起，那现在其实我觉得自己在工作上忙到一个阶段之后，我觉得其实想给自己找另外一个空间吧，一个相对简单的空间，然后去听听课啊，去学一些新的东西啊，然后认识一些新的朋友，我觉得这是对我还蛮好的一个体验，所以就去报名了。